跳摆嘅你，爱캐리 좀。 像是命定之歌《跳白给你》，从前的你，写客家女子向往戏班投奔而去，是母亲的真实际遇。关凌之要献给母亲的歌，让她拿下金曲奖最佳客语歌手，却在首播前遭逢母丧。我妈妈常常讲一句话哈，大英年呢哈，她唱腔年呢，所以你一定要去，而且还在头七里面，所以妈妈听得懂。但命运考验何止于此？又一次演出，担任乐师的前夫突然辞世，关凌之得忍住泪水，为观众而唱，为挚爱而唱。I love you for my life, 'cause you're the friend of mine. And when my life is over, remember when we were together. 泪水下，关凌之淡淡地说着自己的伤痛或许曾禁锢他的灵魂，走过低潮淬炼，现在的他收放自如。由前夫开启的音乐大门，关凌之用30年驻唱经验结合母语发行专辑，浇不熄的热情还要继续燃烧。好，我们听到这首《跳白给你》，其实唱的是妈妈的故事，可是其实血液里的因子好像影响了你的音乐路，对不对？对，一家人共同嘅兴趣系嘛？给你们一家人共同兴趣是什么？我哋一家人对爱音乐，就是音乐。是的，就是音乐。关凌之跟大家分享的生命故事，痛过，然后豁达。他希望每个人手上也有这么一把钥匙，你可以时时刻刻学会怎么走向快乐，走向充足。到一家人共同嘅兴趣系嘛嘅，挨到全家对爱音乐。到一家人共同嘅兴趣系嘛嘅，挨到全家对爱音乐。